韩国梨泰院踩踏事故遇难者达156人之多，而8年前的世越号沉船事件竟有300多人被埋葬，给韩国社会和政坛都带来巨大冲击，也成为韩国前总统朴槿惠被弹劾下台的重要原因之一。另外，世越号沉船事件还被怀疑是人肉陷阱，由此可见这场灾难到底有多惨。325名学生被困船舱，韩国政府却见死不救。一场高中生前往济州岛的毕业旅行竟成了死亡之旅。为什么救援人员赶到后并没有第一时间进行施救？为什么会悠闲地吃起泡面？更令人气愤的是，船长和船员命令乘客们原地待命，他们则自己弃船逃跑了。而且随着案件调查的展开，更加诡异的事情还接连不断的出现。到底这件事和总统神秘消失7小时之间有何联系？背后真相令人细思极恐。一艘满载着青春赞歌和年轻希望的客轮，就这么在黑暗中被一双看不见的手紧紧攥住，最后导致300多人永远坠入了黑暗深渊。